我愿化作望穿天涯，那一方青石。此生所愿，便是抬头可以看见他的笑容。救宁安，他在我最无助的时候出现了，当时全世界都背弃我，只有他义无反顾地带走我，叫我试问段子，明明比我大不了几岁，却总显得那么成熟，那么让人心疼。只可惜我那时还小，什么都不懂，只知道躲在他背后胡闹。你喜欢他？直到后来我们都长大了，看见别的男人对他好，我就暗生闷气，看见他疲惫，我就恨自己为什么不能更优秀。他总是笑我傻，孩子气，但我知道真正糊涂的人是他，不懂真情是什么。太子殿下，还是赶快收拾衣服，去隔壁换吧。你这故事还没说完呢。后来呢？那你表白了吗？我们远离世俗的纷争，一起长大。他天生的让人仰望。我知道他不喜欢我，也好，这样他也不会喜欢上其他人。我原以为我们就可以这样一直到老，